Sí. Go. 我是你们，大家下班了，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楼下来了，太晚了，这场。大家好，我是 XM 的成员秀敏。啊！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 XM 的成员陈。 对啊，我是XM的什么？浪漫功夫什么？谢谢。嗯，哇，今天天气很冷啊，你们冷吗？其实我想说，有你们的火热，我们一点也不冷，真的。谢谢你们。谢谢。第一次来到重庆，特别开心。 有心到我们去吃重庆的火锅，好不好？哎，其实我现在就想去吃，哎，啊，我也是，你想吗？我想，火锅，我想吃。如果今天晚上表现的好的话，就有火锅吃；表现不好，没火锅吃。所以表现的好的话要看你们，你知道吗？你们说好的话就好，我们就可以吃火锅。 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表现的好吗？听不到，表现的好吗？谢谢。我们那个，然后韩国成员有没有学什么中文？我爱你们！<笑>我想吃火锅，你们呢？<笑>谢谢。 我觉得我重庆真漂亮，你们也是漂亮。然后其实这次特别可惜了，我第一个来重庆想的就是火锅，你们也是吗？然后这次好像没有机会能吃到火锅，不过下次肯定应该会有机会吧？下次我们来，你还要不要我们来啊？ 你刚开始有下次，你说好下次来，然后再吃火锅。嗯，好久不见了，真的，好想你们。今天站在舞台上，真的已经好久没有这么大的动力来，很开心。谢谢你们今天来这么多人，然后来看我们的表演，我也会继续努力。然后我们现在也在正在努力准备下一张专辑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期待。 谢谢。说到下张专辑，我想我们下一个活动，知不知道我们在哪儿跨年演唱会啊？你们会不会过来跟我们一起来过这个跨年？哈哈哈哈哈！没想到现在看到你们大家，然后真的很辛苦，辛苦你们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OK， 天气比较冷，大家回家就注意安全，不要着凉了。OK，看演唱会的同时，过年的时候都陪家人，然后有时间的时候过来陪我们。然后下面是我们的最后一首歌，妈妈，OK 吗？嗯。最后一首歌。